婚礼时间，圣米歇尔祭拜恶魔 Saint Michel de Harsan le Démon。他的创作者是意大利文艺复兴时期的杰出画家拉斐尔·哈巴埃尔。我们知道，在圣经中，圣米歇尔呢是天使当中的最高级别。他的工作职责主要有两个，一个呢是率领一群天使打败恶魔，第二个呢就是在末日审判中，他可以用手中的天平来判断别人的善与恶，恶的就被送进地狱，善的就被送进天堂。所以法国人民呢也特别崇拜这位天使，各地都有以他名字命名的教堂。这幅作品呢现在保存在巴黎卢浮宫博物馆。和拉斐尔别的宗教题材作品一样，这幅作品也是完美的融合了宗教的庄严和自然风景的平和。婚礼时间，法国巴黎。